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今仔日是2025年6月11号。今仔日的经文是诗篇48篇，民数记24章第1节到14节，路加福音第1章26节到38节。今仔日要甲大家三甲分享的主题是蒙福的。基督徒的大使命就是要去传福音，互人受洗归入爸囝圣神的名。像做基督徒的人，就是一个受呼召的人，就亲像亚伯拉罕一样，正做承受祝福的人。耶稣伫世上的老母玛利亚被称作蒙福的妇女，是因为伊尊主最大，就算是讲违背伊家己的意愿，伊嘛愿意来顺服到底。但是咱另外看见迄个伫旧约所记载巴兰，虽然看见上帝祝福以色列人，并且伊家己嘛自称讲毋敢违背上帝的命令，但是彼得伫咧讲到即个假冒的即个先知的时阵呢，伊所记的咧，就是提到着巴兰。伊讲巴兰是一个假先知，有贪心，并且使用捏造的话，伫使徒的心上来无家己的利益啦吼。今仔日经文用民数记24章第1节到14节，提到着巴兰甲路加福音第1章玛利亚来做比拼，这一个蒙福的人，这个对比，到底什么人是真正蒙福气的人？其实就非常的明白啦吼。圣经讲，巴兰知上主欢喜赐福互以色列，就无亲像顶两遍去看掉头。巴兰面旷野，看到以色列人照之作则赢，上帝的神临到伊，伊就念诗讲：比尼会囝巴兰的预言，目睭看清楚的人的预言，有听见上帝的话，看见全能的异象拍咧。目睭金金的人预言：雅各啊，你的布片哪会较水？以色列啊，你的帐幕哪会较好看？因亲像3连线的樟树，亲像溪边的花园，亲像上主栽种的沉香树，亲像水边的碧香树。水要对因的水桶满出来，因的种子要压伫水泉充满的土地，因的王要比高洁更加伟大，因的国要兴起。上帝带伊出埃及，为着伊发出亲像野牛的规力，伊要消灭对敌的国，降断因的骨头，用箭射痛因。伊亲像拍地的狮公，亲像倒地的狮母，啥人敢惹伊？祝福恁的，愿因受祝福；咒诅恁的，愿因受咒诅。巴力气噗噗，拳头母金安安对巴兰讲：我叫你来甲我下对着咒诅，你竟然连续3遍甲因祝福。你随时甲我转去，我本来想要互你教野的报赏，毋过上主主动，互你得袂得。巴兰对巴力讲：我竟无对你歹去，我遐的使者讲，巴力就是归厝境的金银互我，我嘛毋敢违背上主的命令，照家己的意思做代志。上主爱我讲什么，我就安尼讲。巴兰阁对巴力讲：当我要转去我的故乡来，我甲你讲，将来以色列人会安怎对待你的人民？
甲宣称毋敢照家己意思来行，毋敢违背上帝的命令，只有遵照上帝意思的别人来对比。玛利亚的安静顺服是一个真强烈的。咱会看见，过一届气候提醒，着爱安怎来成做一个真正正蒙福的人。因为玛利亚知上帝的旨意以后，就算是面对家己也无愿意违背社会标准的代志。这个伊嘛是安尼讲：我是主的女婢，愿照你的话成就伫我的心上。路加福音第1章26节到38节经文安尼讲：伊丽莎白怀孕第6个月，天使加百列奉上帝差派的加利利一个城，叫做拿撒勒，去见一个在色女，叫做玛利亚。这个在色女甲大别家一个叫约瑟的人订婚。天使到玛利亚遐，对伊讲：平安，你是正妇女中间上有福气的，主甲你同在。玛利亚因为这话非常不安，心内一直咧想，这个请安是甚么意思？天使就对伊讲：玛利亚，毋免惊，因为你有得到上帝的祝福，你会怀孕生一个后生，就甲伊号名叫做耶稣。伊会做大人物，人会称呼伊做至高上帝的囝。主上帝会将伊祖先大别的王位予伊，伊会永远统治雅各的子孙。伊的王国无穷尽。玛利亚对天使讲：我还未出嫁，哪会有这款的代志？天使应讲：圣神要临到你，至高上帝的权能要庇荫你，因为安尼，迄个得要出世的婴仔是圣的。人会称呼伊做上帝的囝。你看你的亲情伊丽莎白，伊虽然老，嘛已经怀孕，要生一个后生。人讲伊未生，毋过伊已经有新6月日。因为上帝无一项代志做袂到。玛利亚讲：我是主的女婢。愿照你的话伫我的心上实现。天使就离开伊。诗篇48篇第甲第2章的万米拢属上主，世界甲点伫遐的画面嘛拢属伫伊。伊甲地放伫大海的顶面，将地基下伫深海。什么款人会当上上主的山？什么款人会当入伊的圣殿？就是手清气、心纯洁、无拜偶像、无随便咒詛的人。这款人会受上主祝福，上帝要拯救伊，宣判伊无罪。这款人追求上主到雅各的上帝面前来条件伊，啥门啊就拍开，永远的门啊就大开，荣耀的君王要入来。这位荣耀的君王是什么人？是强佮勇的上主，伊是百战百胜的上主。啥门啊就拍开，永远的门啊就大开，荣耀的君王要入来。这位荣耀的君王是什么人？是上主万军的统帅，伊是荣耀的君王。阮叫上帝帮助阮，成做一个愿意诚心实意领受上帝旨意的人，当专心来遵守上帝的命令，成做一个真正蒙福的仆人。祈祷靠主耶稣基督圣名求，阿们。